Hello， 大家好，小妹又换新的身份了，大家看我的新形象可爱吗？而且大家注意我的口型，说的每句话都是可以直接对应的哦。今天的视频分享新版 Windows 11的三个新功能。第一个最为实用，新版 Windows 11新增加了原生的创建压缩文件的功能。在之前的版本中， Windows 11只支持查看压缩文件，而不支持创建压缩文件。在最新的 Windows 11 Build 22635.3566 中，已经支持将文件压缩为 zip、7zip 和 tar 格式，而且该功能很快就会发布到 Windows 11.23.h2 和 22.h2 中，但该功能默认是隐藏的，需要使用激活工具进行激活。第二个新功能，新版 Windows 11新增了在文件资源管理器中复制标签页的功能，该功能同样也是隐藏的，需要使用激活工具进行激活。第三个新功能则是可以通过 Microsoft Edge 打开 Windows 11桌面的搜索栏功能。那我们就正式开始吧。首先还是将 Windows 11更新到最新的 Build 版本。打开 Windows 11开始菜单，打开设置，在设置界面左侧选择 Windows 更新，右侧选择 Windows 预览体验计划，点击加入 Windows 预览体验计划后面的即刻体验按钮，点击链接账号，选择 Microsoft 账户，并点击继续按钮。输入自己的微软账号和密码，选择 Beta 渠道并点击继续按钮。点击立即重启，开始重新启动计算机。计算机重新启动之后，进入到 Windows 更新设置。点击检查更新按钮，等待更新完成，并重新启动计算机。现在来演示如何在 Windows 11创建压缩文件，在桌面新建一个任意格式的文件。在文件上点击鼠标右键，在菜单中选择压缩到，可以选择 zip、7zip 和 tar 格式。点击最后一项，可以看到更详细的设置。这一栏可以选择压缩的格式。这一栏则可以选择压缩的方法。拖动滑块可以选择压缩比例。点击 Create 按钮即可开始创建压缩文件，在创建的文件上点击鼠标右键，查看文件属性，可以看到文件的压缩格式为 7zip。 接下来将分享如何激活该功能。下载隐藏功能激活工具 Vimatool， 下载链接在视频简介。
下载之后将激活工具进行解压缩。进入到 Viva Tool 解压目录，复制文件加路径，以管理员身份运行 CMD 命令提示符，输入视频中的代码，并重新启动计算机。计算机重新启动之后，即可开启 Windows 11原生压缩文件功能。第二个新功能是在文件资源管理器中复制标签页。打开文件资源管理器，新建几个任意标签，在标签上点击鼠标右键，选择复制标签页，即可创建相同的新标签。激活该功能同样需要使用激活工具。进入到 Viva Tool 解压目录，复制文件加路径，以管理员身份运行 CMD 命令提示符，输入视频中的代码，并重新启动计算机。计算机重新启动之后，即可开启复制标签页功能。第三个新功能则是可以通过 Microsoft Edge 打开桌面上的搜索栏功能。打开 Microsoft Edge 浏览器，点击右上角的三个点，将鼠标移动到更多工具，点击启动搜索栏。在搜索栏中输入内容，并按下回车键，即刻打开必应搜索。默认搜索引擎可以通过浏览器进行更改。
如果在搜索栏中输入内容并点击 Copilot 图标，则会自动跳转到微软的人工智能对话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不要忘记给小妹一键三连哦。谢谢您的观看。